大家好，欢迎收听透镜早报，一起收听未经过滤的新闻。以下是4月22日的新闻简报，部分消息来自路透社。川普接受采访时表示，被拦截船只上有一些东西不是很好的东西。川普似乎模糊处理了此次事件，媒体评论人士推测可能是用于军事或准军事用途的军民两用设备或弹药类物资，此说法更多是向习近平发出政治信号，而非技术披露。川普宣布无限期延长停火，伊朗斥其为缓兵之计。美国总统川普周二在原定停火到期前数小时宣布无限期延长与伊朗的停火，以便两国能够继续推进和平谈判。川普在社交媒体上发表声明称，他同意了和谈调解方巴基斯坦的请求，将暂缓对伊朗发动攻击，直到伊朗的领导人和代表能够拿出一份统一的提案。川普的宣布看似是单方面做出的决定，目前尚不清楚伊朗或美国盟友以色列是否会同意。伊朗首席谈判代表议长卡利巴夫的一名顾问称，川普的宣布分量不大，是为发动突袭争取时间的伎俩。美国财政部表示，对14名个人和实体实施新的制裁，指其协助伊朗获取武器。财政部在一份声明中称，制裁对象还包括飞机，他们位于伊朗、土耳其和阿联酋，因代表伊朗参与武器或相关部件的采购或运输而被列入制裁名单。五角大楼公布了更多关于川普总统提出的2027财年 1.5 万亿美元国防预算请求的细节，这是二战以来国防开支同比增幅最大的一次。驻韩美军司令表示，美国并未因伊朗战争而将一套关键的导弹防御系统从韩国调往中东。华盛顿邮报3月曾援引2名官员的话报道称，五角大楼正将末段高空区域防御系统 FAD 萨德的一部分从韩国调往中东。民调，川普支持率仍处任内低位，伊朗战争与激烈言行引发性情质疑。路透易普所的一项民调显示，美国总统川普近来的支持率维持在其任期内的最低水平。许多美国人因伊朗战争以及他与教皇利奥14世的争执而质疑他的性情。这项为期6天于周一结束的民调显示，仅有 36% 的美国人认可川普的执政表现，与1个月前持平。沃什否认向川普承诺降息，推动美联储广泛改革。美联储主席提名人沃什周二表示，他从未就降息问题向美国总统川普做出任何承诺。他在参议院确认听证会上试图向正在考虑其提名的参议员保证，若出任美联储主席，他将在推动广泛改革的同时保持独立于白宫的立场。沃什在参院听证会上强调独立性，称低通胀可为美联储护身。川普称，若沃什就任美联储主席后不尽快降息，他会感到失望。白宫表示，美国总统川普已提名明尼苏达大学教授 Christopher Fallon 担任其首席经济顾问。如果 Fallon 的提名获得参议院确认，他将填补川普任命前经济顾问委员会主席米兰进入美联储理事会后留下的空缺。加油站收入创纪录猛增，提振美国3月零售销售，但趋弱迹象隐现，美国3月零售销售增幅超出预期。与伊朗的战争推高汽油价格，带动加油站收入创纪录猛增，而退税则支撑了其他领域的消费。美国商务部统计局称，3月零售销售环比跳增 1.7%， 高于市场预期的增加 1.4%， 创2025年3月以来最大增幅。3月零售销售同比增长 4.0%， 加油站销售大增 15.5%， 创1992年政府开始追踪该数据以来的最大增幅。市场消息人士援引美国石油协会 API 的数据称，美国原油库存在连续3周增加后下降，截至4月17日当周，原油库存减少450万桶，汽油库存减少520万桶，硫分油库存减少460万桶。独家，据5位消息人士透露，及路透测算，由于乌克兰无人机袭击港口和炼油厂，以及通往欧洲的唯一一条俄罗斯输油管道停止供应原油，俄罗斯4月被迫削减石油产量，可能较今年前几个月的平均水平减少了约30万至40万桶每日，或创下6年来最大月度降幅。独家，3名业界消息人士表示，俄罗斯计划从5月1日起停止通过友谊 Druzhba 管道向德国输送哈萨克斯坦出口的原油。
全球最大能源贸易商之一 Mercuria 的首席执行官表示，中国将在3周内不得不恢复大规模购油。美国总统川普在接受 CNBC 采访时表示，关税最终将意味着美国在资金方面得到更大的数字，但他补充称，这套系统将有点更加繁琐。川普表示，他会记住那些不通过美国政府新设的退税门户网站申请退还已经缴纳且被最高法院认定为非法的关税的企业，暗示这些企业若选择放弃申请，或将因此获得某种好处。独家4位熟悉相关讨论的行业消息人士称，美国贸易代表格里尔已告知墨西哥汽车和钢铁行业，他们不应指望通过重新谈判美墨加协定 USMCA 来取消川普总统对其行业征收的关税。德国经济研究机构 Z 表示，德国4月投资者信心指数的跌幅远超预期，因企业感受到伊朗战争带来的经济影响远不止于物价上涨。ZOO 经济景气指数从3月的负 0.5 跌至4月的负 17.2， 远低于路透调查分析师预期的负 5.0。 高盛维持其预测，预计今年铜均价为每吨12650美元，并预计2026年将出现49万吨供应过剩。不过该行指出，若霍尔木兹海峡航运中断持续，潜在的硫酸短缺可能对铜供应构成风险。中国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会见美国通用电气医疗集团全球总裁兼首席执行官安杜尼，表示将坚定不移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欢迎更多美资企业持续深化对华互利合作。欧盟裁定中企或不公平补贴，里斯本地铁项目更换供应商。欧盟执委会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负责子线项目招标的里斯本地铁公司获准聘用由 Mota Angel 牵头的联合体，但前提是必须用波兰竞争对手 PISA 取代中国轨道车辆制造商葡萄牙中车唐山公司，称该中国公司曾受益于不公平的外国补贴。独家泛非银行集团 EcoBank 首席执行官表示，鉴于非洲与中国之间的贸易和商业联系日益紧密，该行正与中国银行商讨，计划于年底前为其客户推出一种本地货币与人民币直接结算的产品。中国电池巨头宁德时代推出包括第3代神行在内的多款新能源车动力电池，展现公司在电化学的深厚积淀与优势，并向比亚迪等发起挑战。中国长城汽车表示，计划未来2年在欧洲推出至少10款新车型。作为欧洲拓展计划的一部分，长城汽车将在未来12个月内陆续在欧洲13个市场启动销售。市场摘要：股市，美国股市周二收低，悉数回吐盘中稍早的涨幅。中东战事引发的担忧再度加剧，盖过了市场对一轮强劲企业财报的初步乐观情绪。道琼斯工业指数下跌 293.18 点或 0.59%， 收报 49,149.38 点。标普500指数跌 45.13 点或 0.63%， 收在 7,064.01 点。纳斯达克指数收低 144.43 点或 0.59%， 报 24,259.96 点。欧洲股市下跌，美伊和平谈判的不确定性令投资者保持谨慎，此时距离停火到期仅剩数小时。泛欧 STOXX 600指数收跌 0.9%， 报 616.03 点。主要地区市场也下跌，法国 CAC 40指数和英国富时100指数均下跌 1.1%， 德国 DAX 指数微跌 0.6%。汇市美元升至1周高点，因市场担忧美以将难以与伊朗达成战争停火，且霍尔木兹海峡的航运中断局面恐将持续。美元指数尾盘报 98.43， 上涨 0.36%， 欧元下跌 0.44%， 报 1.1736 美元。日元对美元下跌 0.37%， 报 159.39 日元。英镑下跌 0.29%， 报 1.3493 美元。债市，美国公债连续第2个交易日下跌，因投资者对即将于周三到期的美伊脆弱停火感到担忧，且尚无明确迹象表明旨在解决两国冲突的谈判将在巴基斯坦顺利举行。此外，美国3月零售销售数据强化美联储今年将维持利率不变的预期，也导致公债价格下跌。指标10年期美国公债收益率午后报 4.288%， 上涨 3.8 个基点。2年期公债收益率上涨 6.3 个基点至 3.779%。
欧元区公债收益率小幅上升，交易员正在权衡美伊和平谈判的可能性，以及川普提名的美联储主席沃什在参议院确认听证会上的发言。德国10年期公债收益率上涨3个基点至 3.0055%，2年期德债收益率上涨6个基点至 2.5133%。油市油价一度升至每桶100美元以上，随后收窄涨幅。此前，美国总统川普宣布将与伊朗的停火延长，直至德黑兰方面提交提案。布兰特原油期货走势震荡，周二收盘上涨约 3%， 结算后交易中，布兰特原油期货上涨 4.22 美元，涨幅 4.4%， 报每桶 99.67 美元。美国原油期货结算价上涨 2.52 美元，涨幅 2.8%， 报每桶 92.13 美元。金属市场金价延续跌势，受累于美元走强和美债收益率上升。与此同时，投资者正密切关注美伊潜在谈判结果以及美联储主席提名人沃什的确认听证会。现货金下跌 2.2%， 收报每盎司 4711.67 美元，创于一周以来最低。6月交割的美国期金收跌 2.3%， 结算价报 4719.60 美元。铜价下跌。此前，美国总统川普表示不愿延长即将到期的美伊停火，且美国在国际水域扣押了一艘伊朗油轮。伦敦金属交易所 LME 指标3个月期铜报每吨 13,224 美元，下跌 0.3%。这次的财经简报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听。如果内容对你有帮助，请订阅，我们一起穿透区域信息茧房，直击全球财经真相。